星光半岛，美国一边四围攻击，一边阻止第三次世界大战。作者李燕。近代美国最好战而不能战的总统，原来是睡眼惺忪的老拜登。早几日，拜登就在西点军校的毕业典礼上发表讲话，保证美国在以哈冲突期间不会放弃乌克兰，但强调不会对乌克兰派遣美军的部队。拜登看起来最有力的一段说话就是说，作为世界唯一超级大国，美国仍然拥有世上最强大的军事力量。为了保护我们的国家、盟友和核心利益，我始终愿意在必要的时候使用武力。这番话很有意思，需要斟酌的地方很多。第一，说美国好战就是在于他除了未亲自落场之外，基本上所有政治、经济、科技的攻击他都做尽了。第二，除了盟友是已知的项目，其他所谓的保护国家、保护核心利益、必要时等等等等，通通都是未知数。明的就明，美国为了保护国家，可以在中东、北非煽动颜色革命打击对手，亦都可以叫北约极限东扩去压迫俄罗斯，更加可以在菲律宾部署中程导弹去对付中国，手伸得非常之长。核心利益就更加扑朔迷离了，贵为地球酋长、世界警察、宇宙霸权，有什么不是美国的核心利益啊？我们对付美国间谍或者情报人员，美国都可以跳出来骂我们侵犯他探听情报的核心利益啦。不者就不讲必要时这种完全可以搓圆近扁的说话。反正拜登陷入选举的劣势，需要借机拉票，在某些人眼中都绝对符合必要时的要求。美国早就打了啦，只是未用物理的方式去打而已。对西方来讲，讲出来的都是做不到的，这点中国人的感受很深刻。美国的现代国际关系要义，就是从来打仗都是一个选项，打之前更加不需要废话，我说打你就打你。如果不是大选年，拜登经打仗会失去选票，不站硬又被人觉得你在示弱，老拜先不会出来作状表态啦。有人形容美国一边攻击世界第二的军事强国，一边在攻击世界第二的经济强国，一边又在阻止第三次世界大战，总结得非常到位。特别是第三句真的很有黑色幽默，所有东西美国都打鬼晒啦，还差你自己动手咩？既然美国没有真正动手了，那当然就是和平使者啦，辛苦了。